我也不知道啊，他就想要装饰他的四驱车啊，他觉得四驱车装饰球果感觉很帅吧？弟弟会吗？哇，你这个是球果四驱车啊？好哦，很帅啊，弟弟。那，哎，他快掉下来了，你没有让他稳固。哇，又掉下来了。你的。好，我们可以走了，弟弟。你等一下的。走，姐姐，我们走吧。我们往前进，往前走。什么事，弟弟？你快点带上你的四驱车，我们要走的啦。快点，不要再装饰了。姐姐她等很久了，你已经装饰很久了。你看姐姐她嗯了。不过弟弟这个造型还蛮帅的，你看她这个四驱车。我觉得很帅啊。不帅。哎呀，好了好了。